谁会的我懂，怪不怪？终终于体体会到了，哈哈终于体。<laughs> 屠龙，乾坤撼动，down, 一笑破苍穹，长枪刺破云霞，放下一身牵挂，望着寒月如。 Yeah, I do it like a truck with me you hurry do you work a

但是 D C 二阳文化送给所有的好朋友，地压声，凤舞九天，音乐工厂，跳舞大碟带给你，就让老外来看，看完就问他，uh. 我们这玩意 OK 不 OK？嗯、uh.，beautiful 不 beautiful？老走。 How do 爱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。 嗯。<laughs> 哟、哎，这给我滋儿了！他妈，良心不老的！我操，喂，我他妈一起来了！这他妈不不能放屁！啊。小朋友的留言，他让我修个碗，特别普通的碗。他说碗是爷爷在的时候买给他最后的生日礼物。爷爷从小到大都非常疼爱他，好吃的好玩的。 都会第一个买给他。他虽然很小，但是很懂事儿。他说爷爷走了，他无力抗衡，只好坚强地接受现实。可是，一次碗碎了，那个时候他真的熬不下去了，对爷爷仅存的那份回忆碎了。每次看着碎了的碗，就像看到了慈祥的爷爷。也许是缘分吧，认识了我，我当然是选择免费帮他修好。我只是动动手，但是孩子可能会开心一辈子。 很多人问我为什么维修东西总是不收费，因为维修物品的背后。 那要相信自己啊，嗯、要加油啊！OK，OK，好，B。Okay. Okay, okay. Oh. Hey. i don't know